涉其诗词王学章、沁园春、蜀天搜狐文化搜狐网、慈林正韵文养心、是福大蜀天骄、千里清蒸万里红烧、望城乡各地热风狂号和苗花木基本烧焦。屋内桑拿汗珠洗澡，躺下浑身铁板烧，大街上看车来车往，摊位寥寥，气温如此之高，引无数人精进妙招制降温设备，畅销火爆电扇冰块各式空调，抗旱田间人欢马叫机器龙龙水柱，高温天地几时甘霖降一扫魔妖。